牛在喜欢你，蜥蜴在树上爬，螃蟹一直横着走，不知道要走去哪里。这时候飞来了3只小鸟。我们来玩游戏吧。我们要来玩什么？我们要来看谁飞最高啊！预备，开始。飞走之后换蛇兄妹。我是小二哥，我是小小妹。今天天气好好，最好了。我们都晒到快要脱皮了。你看，那里有个池塘哎，那我们去游泳吧。我们来游，看谁游得比较快。游走之后换警察3人组。大家好，我是猫，我会管理大家，虽然我很凶，但是会保护大家。我这边是七爷。大家好，我是七爷。另外一边是8爷。大家好，我是8爷。我们3个人都是森林里面的警察，我们要继续守护森林了。换鳄鱼消防队。大家好，我是鳄鱼吃吃。大家好，我是鳄鱼小鸡，大眼睛。大家好，我是鳄鱼小眼睛。整个森林都不用我们管，因为很安全。那我们要不要来玩游戏啊？好啊。那我们来玩姐姐了吧？哎呀，好痛啊！但是对不起啊，因为我身上很多挫折在上面。哎呀，好痛啊！但是对不起啊，因为我太重了，我吃太多肉了。常姐路边走边吃。大家好，我们是长颈鹿。我爱喝饮料，我爱吃饼干，我爱吃糖果，吃的好好喝。我吃完了，我也吃完了。垃圾呢？那这个地上吧。放喷火带也来。
火星下来，火星掉在垃圾上，就开始冒烟了。冒烟之后就是失火。怎么会有臭臭的味道啊？小贼，你看那里有大烟呢！哎呀，森林失火了！我们赶快去告诉蛇大哥。蛇大哥，我们发现森林失火了，赶快告诉阿嬷。好。阿嬷，森林失火了，快通知2消防队。好，那你们先去灭火。2消防队开始灭火了。火终于灭了，大家先帮辛苦的2消防队洗澡。洗完之后。为什么有人知道这里会失火吗？会喷火的大野狼回来是他害我们森林失火了。不是我的妈妈有跟我说，不能到处乱喷火，会烧到整个森林的树木还有叶子。你看那里有长藤都在吃的饼干。对不起，因为我们不知道吃完垃圾就丢地上，我们不知道这样会造成森林的失火。你们以后不能乱丢垃圾，我也不会再乱喷我了。像垃圾要丢进垃圾桶里面，像保特瓶要丢进回收垃圾。你看。像饼干只要丢进一般垃圾